我问你，会幕在不在？在。约柜在不在？在。这一切都在。但是问题在这里，这一切都在，可是我们啊，或者当时以色列人和他所表征的那个耶和华的同在，却非常的遥远。所以这些东西都在是没有用的。但是以色列人那时候迷信，懂吗？他们跟非利士人打仗，他们就想说打仗，你看我们那个时候打耶利哥的时候，不是约柜出去就打赢了吗？对不对？我们过约旦河的时候，不是约柜要抬着，我们就过去了吗？对不对呢？所以呢，现在我们打非利士人，感谢主，我们要把约柜抬出去，我们一定赢。我告诉你，约柜没有输，约柜一直没有输，但以色列人败得非常难看，非常悲惨，你懂吗？约柜输了没？约柜没有输，神自己负责保护他自己，懂吗？所以约柜不是被掳吗？被掳了之后，他们就把约柜搞到那个偶像庙里面去，那个字叫念大棍是吧？大棍庙里面去，对不对？你说这是以色列最羞耻的一段日子，神的约柜被掳，而且被掳到外邦的偶像异教的庙里去。但是你不用担心，第二天啊，这个大鬼庙里面所有的偶像全部倒下，头也折断，脚也折，什么手也折断。我跟你讲，约柜自己懂得保护自己，但是呢，对以色列人来讲，这是一个大的蒙羞的时刻。约柜被掳，懂不懂？所以这就是说出那个漂泊，懂不懂？基督啊，因为在那里没有办法得着一个正确的、稳定的、稳固的神圣的居所，所以啊，他就被掳了，就成为一个漂泊的基督。所以这个第一段我讲什么？就是苦难，同苦难。第二个呢，就是同漂泊，对不对？但是感谢主，在这个时候，主兴起一个人叫做大卫。这个大卫啊，他非常关心神，懂不懂？他非常在意啊这个神的约柜，所以他就起来啊，成为一个为着神约柜而没有办法安息的人。他就在那里去寻找约柜，清不清楚呢？他去寻找约柜，然后把约柜这个带回来啊。好，这个故事我们慢慢讲，今天还不是这个重点啊。好，所以这里啊，这个还有这个第二段，就是看到我们听说约柜在以法他，我们在基列这个耶琳啊就寻见了。那我讲这个意思，也就是你听听刚刚我讲这个背景，你知道这个话的背后，就是说出约柜，也就是这位活的基督，曾经有一段时间是在漂泊的光景中，他在一个流离失所的光景中啊。阿门吧，阿门。好，那到了这个第三段，我们再来看第三段第一节啊，就是第11节，132篇第11节，我们一起来读好吧。耶和华向大卫凭真实祈祷事，并不反复说：“我要从你本身所生的，立位坐在你的宝座上。”好，这个很清楚嘛，对不对？这里不是就说到掌权吗？对不对？什么时候当我们的主在那里得着有一班人是和他同苦难的，是和他愿意和他同漂泊的？弟兄们，约柜有一天就有机会回到他该回到的地方。感谢主，当约柜回到他该回到的安居之所的时候，就是我们这班曾经和他同苦难、同漂泊的人，能够和他同掌权的时候。弟兄们，这是非常宝贝的啊。好，因此就有这个第四段最后一段132篇，132篇13节到18节。那13节开头第一节也是代表节，好，我们一起读。因为耶和华拣选了西安，愿意当作自己的居所。所以这段讲到同安居嘛，同安居，对不对？现在我今天只能那么大概的把这个大段这个轮廓来描绘一下，就让你整个对这里这一段就是一个成熟的人，他怎么起来成为一个与神是一？我们不是在前面讲他与基督是与神是一吗？这个与神是一，不是凭你空口来讲的。我就问你，当我们的主在苦难中的时候，你是不是与他是一呢？当他在漂泊的过程中的时候，你是不是与他是一呢？对。对不对？这是我们必须在一个非常实际、真实的经历来这个见证这件事，对不对？好，那我现在说这里有4个点：第一个同苦难，第二个同漂泊，第三个同掌权，第4同安居。我先要这么说一下，这个132篇很特别，他这里开口大卫，闭口大卫，但是这首诗不是大卫写的，清不清楚？但更有意思的就是这个131篇，这个
前面这一篇，这131篇是大卫写，到133篇也是大卫写，清不清楚？但是呢，偏偏这一篇开口大卫闭口大卫不是大卫写，那说这篇谁写的？一个圣人，不知道，无名的，懂不懂？一个圣灵，当他在那里唱着这个上行诗，到西安去朝见神的时候，圣殿已经在那里盖好了，清不清楚？圣殿盖好了，他在那里有一种的感念，懂不懂？哎呀，意思也就是说，我们今天能够在这里与神一同的享受安居，是因为曾经有一个人叫大卫。懂吗？他为着神的居所到一个地方，他在那里与基督一同的受苦难。他在那里说什么？他说：“我不进我的帐幕，也不上我的床榻，不容我的眼睛睡觉，也不容我的眼皮打盹，只等到我耶和华寻得所在，为雅各的大能者寻得居所。”这一段这个分量是非常重，非常重。这一篇不好讲啊。那我不会这么快带下去，因为这一篇太大了，总共18节。我还要回过头来讲这一段这个大的轮廓啊。好，我先这么讲啊。这个第一段先说到同苦难，对不对？我耶和华求你纪念大卫，纪念他所受的一切苦难。弟兄姊妹，你要看见啊，这个你如果只读这一节，你又会被误导，对不对？我们说到大卫苦难太熟悉了，大卫就是一个受苦的执事，懂吗？他表征在地上受苦的这位耶稣。然后他的儿子所罗门呢，表征什么？表征了那位死而复活的基督，懂吗？大卫是表征在地上为人的耶稣，就主耶稣在地上一路都在这里受苦，对不对？这个受苦的同时，他也在征战，对不对？好，然后呢，经过死而复活，这位基督是什么？就是大卫的儿子所罗门所表征的。所以弟兄姊妹，我们一说到这个大卫，如果说到他的苦难，我们很快一个反应，他的苦难是什么？他的苦难是什么？就是从小他被爸爸藐视，对不对？这个撒母耳去高王的时候，这个爸爸好像家里没这个儿子一样，把7个儿子全部叫来，对不对？这阅兵嘛，撒母耳就不是去阅兵吗？这个老大，看起来真是这个气宇轩扬，对不对？又高又大。但是这个撒母耳是一个活在神面前，看起来虽然高大，但看起来不高大，他学过功课，扫罗也有高大，所以他知道这个可能不是主。第二个看起来也是不说不是，7个孩子阅兵阅完了以后，撒母耳就觉得奇怪，这个不是主明明叫我到耶西的家里面去了，高这个以色列的王吗？你们7个儿子都在了，怎么还有一个？难道还没生吗？你懂吗？所以他就问了耶西了：“你的孩子就是这些吗？”耶西说：“老师了，这个耶西的话对撒母耳也不敢讲的太不敬虔。我如果套用耶西的话，就是说撒母耳。”老师告诉你，那个第8个那也不像样啊，所以我是叫他在放羊，今天你来了，他也不必出现了。在我的感觉里面，这个儿子跟不是儿子差不多嘛，懂不懂？因为这是大卫的苦难，藐视。但是你们没有一个人有反应，你们到底读过圣经？到底这个人读过没？对不对？像我们都是全经过。来，弟兄，我们这个年轻刚起来的时候，受的第一个最大的苦，大概通常第一个就是被藐视。那实在那个时候也没什么好被高看的，懂不懂？说讲道不会讲，说真理的是七零八落，对不对？说做工呢，说做工，我们除了有一个本事把人杀死，所以也有人讲说。全世界就是一将功成万骨枯嘛，这话是很残忍，但是很真实嘛。你不要听我比如说我在这里见证我又服侍了谁我又把谁带回去，我有什么？这都是那个千万死尸之中，其中蒙主怜悯活过来了。其他那个刘墉，其他为什么不讲？不敢讲，不好意思讲。那讲出来的话，那真是丢脸丢到家了。那事实上，我就跟你讲，就刚开始我们出来全年，或者刚开始，我想你们这些在职的大概也多少个经历，对不对？比如说你们太年轻了，对不对？我不是一开始就全年，我一开始我也在职，就说20岁那真是我跟你讲，说狂傲心真是狂傲，说也高大，那也才高大，我跟你讲，大的比主还大，狂的比主还狂。那个时候不是说主这可能吗？那个时候是主你看我有我就可能，真够狂的，懂吗？重大什么稀奇的事，那唯我独行嘛。除了我之外，还有人行？谁能行啊？詹志伟，对不对？算了，
么念啊？还早，对不对？但是见闻10年以后再说。至于萧江呢，我简直看不见他。哎呀，你都不知道这个，我自己愿意承认，我以前真的这黄傲，真是黄傲，真的这个人野啊，真野啊，懂不懂？好了，我讲到哪里去？你讲。我现在讲你讲我讲哪里去？对，你看，所以那个时候更常常觉得被藐视，对吧？总觉得怀才不遇，懂吗？总觉得生不逢时，懂吗？那事实上我们除了会狂傲之外，什么还会什么？那么每个主日起来讲一篇道，那个时候我们都要背生命读经，背真的背，你知道不是背纲要，你现在背纲要都哇叫，那个时候我们是背生命读经哎，懂不懂？主日早上那个时候还是，其实老实讲也不是一人讲中。懂吗？那我们讲完之后，后面是有时间分享的，懂吗？我们就跟一个我们刚起来年幼，就跟一个老练的弟兄一起配合。我们年幼先负责起来杀死会众，然后老练就起来准备收食堂了，重新把大家再点活起来。懂我意思吗？我们不老练，那时候不老练到一个地方，背生命读经背了一周，背得滚瓜烂熟啊，懂不懂？背个到了主日啊，我们起来那真是讲的要跟。背的要跟讲的一样，那就是背的要用灵要负担。但是因为不老练，所以常常背了一周啊，实在背的时候。但是早上啊，这个主日那个时候一聚会都不像现在，都是200-300人，我们那个会所嘛，一紧张啊，那真是忘得一干二净啊，那真的是一干二净啊。有时候一站起来一紧张，我的天哪，一个字都不见，那真的一个字都不见。那因为又不老练怎么办呢？要老练一点的话，就是借力使力嘛。啊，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上一周讲到哪里啊？问问大家，问大家。哦，上一周讲到那这一周，然后这个就一边问一边赶快想，还想不想？那继续再问。那世鹏弟兄啊，这一周讲到哪里呢？世鹏也忘掉了，还骂他一下。你看，你这是你怎么都忘了？来问问这，结果我自己也紧张过。但是因为不老练，所以这都不会这样，来缓和一下。一站起来。对吧？再一紧张，那真是都不知道该怎么办，只好在那里待在那边。那全场啊，弟兄姊妹也爱我们，对吧？就竭力的呼求主名啊，就是抬约会，抬约会，你们约会抬出来了，我就想起来，没有这回事，没办法。我跟你讲，你这个生命你不老练，约会抬出来也不完。你不要迷信约会，他们越呼喊，我们越紧张，他们越要看我们越紧张，越拼命呼喊啊，呼天抢地啊。我们看到呼天抢地，我越紧张，到最后一个字都讲不出来，只好非常痛苦，非常羞耻，非常为难，啪坐下来，真想钻地洞。后面一个老练弟兄就起来，不是就收拾吗？感谢这位主，我们弟兄啊，虽然年轻，非常认真，我们还要说阿门，鼓励他，全场阿门。只想赶快散会，赶快逃出去了。你想想看，我们那时候有什么好可夸的？这个被藐视的，对不对？好了，但弟兄姊妹，你要知道。那种的藐视，大部分还都是在这个自怜的里面，懂不懂？都是在自怜的里面。弟兄姊妹，你本来就没有什么好对人家这么看，对不对？但是呢，这个我不断这里多说。那这里我就说，你看这个大卫，他经历与基督的同盟，与基督的同盟。那你很容易就我刚才已经讲，对不对？他的被藐视啊，后来他们是打耶利哥，那个叫什么？歌利亚，连他哥哥都看不起。还挖苦他一下，对不对？我们知道你来了就是准备看好戏，对不对？但是你要知道，这个大卫啊，他在那里经历这个藐视，对不对？他也经历一种的苦难。好，我再继续往下，直到有一天他在扫罗的手下，那个苦难是很不得的，对不对呢？好，等等等等。但你要知道，这边讲到这个大卫所经历的一切苦难，都还不是这些，乃是等到有一天大卫打天，把整个的天下打下来。懂不懂？他自己啊，就在这个他的宫中享受整个那个四境平安的时候，他里面啊深深有一种不满足。他说：“我住在香柏木的宫中，可是约柜却没有得去，对不对？你不能相信啊！我们以为的苦难是外面，我被人骂一句啊，我被人赶走啊，我们以为的苦难都是外面看得到。我因为信主，爸妈又逼迫，对不对？这些都还不是这里所说大卫一切的苦难。”大卫在这里所说一切苦难，你根本听不懂，因为从外面来看，他那个时候是非常得国，整个太平，四境都太平的时候。
你说这个时候有什么苦难？要我们不是，我们是如果是大卫的话，可能我们就不会经历这个苦难，我们就像扫罗一样，满脑子想的都是我的儿子怎么继位，这个国变成我的国。我们这个人堕落败坏，对不对呢？但是大卫那个时候，他里面一点也没有一种安静安息的情绪，他整个的感觉就是约会没有得到安居。他为了这个，他甚至说我不进我的帐，我不能上我的床榻，对不对？我进去，我上了床，我睡不着觉，对不对？我转来我转过去，对不对？甚至他说我没有办法，就是我的眼睛也没有办法睡觉，我也不容我的眼皮在那里打盹，弟兄姊妹，这是不得了的一件事。难怪当大卫过世之后，神能够在那里称赞他说，他是按着神的旨意服侍了他那一代的人。懂吗？什么叫神的旨意？就是他真正是一个关心圣殿、关心神家被建造的人。弟兄姊妹，我要在这里问，什么叫做大卫在这里说我不进我的帐幕？李承彦，你有你的帐幕吗？你比方说今天你服侍一个寿山小小的一个区，一不小心那就是你的帐幕。我在这个区服侍又兴旺，又热闹，人又繁增。我跟你讲，我们不知不觉这就变我们的帐幕。大家懂我的话吗？好，比方说我们这次社青，对不对？是一个专场，我们特别这一次感谢主的怜悯我们这次社青特别也算是很有主的祝福，对不对？但是不知不觉，我要问你为着什么高兴？是为着我今天讲700人，我们达到700人高兴吗？弟兄们，这就不是基督的。阿门吧。如果我们没有这个心情，我们700人特完，我们就大家都那就可以是庆功宴嘛，然后去好好度假3周嘛，阿门吧。但是我要问，这700人里面，你说没有600多是亲戚，其他不是，那我就问，这600多人里面有多少他们是被主得着？有多少他们是被神的心所得着的？有多少他们是关心在生命成长能够同被建造的？弟兄姊妹，你若是一想到这个来的人越多，你里面更是觉得真的像这次亲子特会，我的心为着神的家如同火烧啊！阿门吧！不要来那么多人，还不会烧这么厉害。弟兄姊妹，你看看，你再来看那天我们在广场照相，挤满了人。对不对？挤满了，你再看看我们这些特会里面的那些相片，多少的人，这个上去奉献，那个上去宣告。弟兄姊妹，你的里面更是要觉得有一个火在我里面，我没有办法浇熄它。弟兄妹，阿门吧，阿门。这些人他奉献，这些人他宣告，对不对？这些人他也会回到他的生活中去，他也会回到他现实的环境里去，对不对？他回到他的生活，回到他现实的环境里去，他到底能有多少人或者多少的情形，他继续能够蒙保守，在那样一个火热的情形里面来向他在主面前所表达的心愿而继续。弟兄姊妹，这就需要我们有一班人起来经历大卫所说的一切的患难。如果我们没有这个，弟兄姊妹，连这700人客户，我要这么讲，没有价值啊。阿门吧，阿门。问题有什么价值啊？人家外面随便搞一个群众，大概7000人都有。他随便吃个饭，那什么我们弟兄我怎么老记不得他，在军中做伙房不见了。指正弟兄，他随便在军中搞个800人，就比我们多100，对不对？他也不会像我们这次这么精了，随便动吃这每天800人饭就端上桌，大家都吃饱，对不对呢？弟兄姊妹，我们要看见这个东西。你有没有看见这个东西？弟兄姊妹们，你有没有看见这个东西啊？但是我们都很喜乐，主赞美你啊！你看，我觉得这次真是好多事，你仔细去看，真的主的怜悯。那个之前不断的下，你知道吗？礼拜天特会，礼拜一又开始倾盆大雨，倾盆暴雨了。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这次特会的3天没有下雨？弟兄姊妹，你认为碰巧吗？你们回答我。你认为这是巧合吗？你认为感谢主啊！你认为这些没有意义吗？你认为这是理所当然吗？好，感谢主，这些都算是神的祝福。那我就问你，说话又是为着什么呢？难道就只是为着我们顺利700人报名，700人都报到，我们开了一个全员到齐的大特会吗？我可以告诉你，没有价值。这一切那就变得毫无价值，就变成是我的账目。
清不清楚？当大卫在那里念神的居所的时候，他不是没地方住，他住在自己的宫中嘛。阿门吧。但是他清楚的那个宫是他为神旨意而活的一个他必须生存住宿的地方，就是，也就是他的宿舍，就是，对不对？当他住在那个宫中的时候，当他躺在床上的时候，他里面完全是没有办法来安歇的，对不对？所以他在那里向神说：“神啊，我宁愿不进我的帐篷，我宁愿不上我的床榻，我不愿意让我的眼目。”这个怎么讲？睡觉在眼睛睡觉，也不容我的眼皮打盹。然后呢，什么？只等到我耶和华寻得所在，为雅各的大能者寻得居所。哎，我承认我这个真是不够那么高，我讲不大出来这个东西。但是弟兄姊妹，我们求主怜悯，好不好？好，那我要问你，什么叫做神的居所？什么叫做神的？就是外面的一个形式化的帐幕，或者一个更庞大的圣殿吗？不，神的居所必须要有活的基督，懂吗？我们今天晚上在这里聚会，这是一个外面的壳子。这个聚会的里面，到底我们有多少活的基督？我们在这么大的一个似乎也很热闹、成功的课会里面，有这么一个热的场面，但是我要问，在那里面有多少人里面碰着活的基督？我不是说基督啊，我是说活的基督。清不清楚？所以这个第二个课程说，看到我们听说约柜在以法他，我们在基列耶琳就有寻见的。我再说，以法他就是基列耶琳同一个地方，两个名字。为什么用这两个名字呢？以法他在这里他这里说就是大卫的本乡伯利恒，它其实都是一个地方。那伯利恒这个意思是什么？伯利恒的意思就是粮仓，懂了？这个粮仓，粮食的仓库。好，我听见这个约柜在这个粮食的仓库，但是我们在基列耶琳，基列耶琳这个字的意思就是这个这个它另外一个版本的翻译，其实同一个地方就是雅尔的田野，田野，连恢复本不同的版本它都有这两个翻译。好，反正都是一个地方。弟兄姊妹，你要知道整个这个教会历史。那个堕落就是在于人一直在那里听见粮仓的丰富，但是不到田野去亲手劳苦，来取得自己从这个地里面出了土产。粮仓里的东西永远是第二手，田野里出来的东西是第一手。现在你能领会了吗？我们怎么能说在这里为神寻得居所？我们怎么能说在这里我们有一个活神同在的居所呢？不是问你听了多少真理，你知道多少真理，懂不懂？他这里不是讲吗？他说我们听说约柜在地方，听说不算数。那些这个什么那个什么东西，星象家不是到耶路撒冷嘛，对不对？问这个犹太人嘛，哎呀，什么犹太人王是神干嘛？你看那些犹太人打得多快，他不用翻圣经噼里啪啦马上就打出来，这犹大卫对伯利恒讲一大堆吗？对不对？然后我们在东方看见他的心就来寻找他。对于这些星象家来讲，他们是在田野遇见基督。但是对所有在耶路撒冷的那些经学家，他们是听见粮仓。我问你，哪个厉害？哪个厉害？主的恢复永远不是回到粮仓，懂不懂？来第二首。懂了，主的恢复乃是把粮仓里面你所听见的、所库存的东西恢复到田野。他对我成为主观的，成为真实的，成为可经历的，成为我真实来应用的东西。我在这里讲说，与他同苦难，然后与他同漂泊。好，我们没有时间了，我想今天就停在这里。然后有这样的同苦难、同漂泊，我们才有可能成为与他同掌权，并且同安居的人。所以我们在这里祷告，让我们做。